菲律宾中正学院于2022年9月20日，该校迎来了贵宾，荣幸成为闵副市长夏新后在2022年至2023学年访问的第一所私立学校。马尼拉副市长 John Marvin Yoser Voniedo 在本校即为校友吉敏第二区市议员林明洛、Binondo 苗龙雅主席陈仲卿和非华商联总董事监会对外事务委员会主任施超权，以及马尼拉警区第二分局指挥官 Harry Louis Lorenzo III 中校的陪同下，莅临学校正式参观访问，与该校高层领导相见甚欢。在叶启明校长与校领导带领下，副市长参观了学校校园。副市长称赞这些设施符合国际标准，令他印象深刻。在非正式的欢迎致辞中，叶校长对副市长来访中正校园表示衷心的感谢，再次体现副市长对该校师生的关爱与关怀。同样的，中正社区对副市长的辛勤工作、奉献精神和致力使马尼拉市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更好的承诺而表示赞赏。副市长对学校的热情接待也表示十分惊喜，他不仅表达了对该校留下的良好印象，还表示如果时光倒流，他也会报名就读该校。菲律宾中正学院将成为一所希望在他未来孙辈就读的学习机构。之后，副市长与叶校长进行了深层的对话，寻找城市和学校如何共同努力改善马尼拉市的方法，其中包括颁布公立学校学生基本汉语学习、马尼拉警员的体育和健康活动等事项。在学校校园停留了2个多小时后，副市长结束了访问，并承诺将来还会造访。他表示，菲律宾中正学院是马尼拉市共同迈向更美好未来的合作伙伴。